继续收看咱台视11点台记新闻，我是郭怡中。新闻都开始，赶紧带大家关心11点上新的消息。台北市长郭文德下早参加交通汇报，针对到台湾中国武汉肺炎第24例确定的病例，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敢若讲是一个60多岁北部的富人人，敢有需要进一步来讲细节，也有相关疫情的议题，来听郭文德上新的回应。中央有公布第24个确诊的病例是在北部，但是他没有公布就是说到底是在哪里。现在是不是觉得就是说中央还是有必要公开一些资讯？你问我的话，公开透明是我的政治主张嘛？我觉得是这样的。当然，有人说公开会有引起什么恐慌疑虑，那问题是不公开不是恐慌更多吗？侯友宜说，现在他们如果再不公布的话，可能要开设1级的防疫措施。也不用那么紧吧，该怎么做就怎么做嘛。这样地方公布跟不公布会影响到要不要一起开设哦。所以说，你问我的话，我还是主张，我是主张，凡是公开透明嘛，那也许会有一点。有时候会比较紧张干什么？但是你不公开，大家每天在猜，更紧张。所以这会影响到北市开设1级的试车。不会啊，我还是专业处理的。这会不会担心，就是说，因为现在他都一直没有公布资讯，然后就导致会重演上次钻石公主号这样子有好几天的空窗，因为这其实也发生很久了。是这样的，这个有时候要变口水战啊。像说那个收容所，你看看哦，全世界从武汉撤侨的国家里面，不公布收容地点有几个国家？你讲给我听，哪一个？如果我们是唯一的，那，所以说是这样的。我觉得是这样，我的态度是这样。我认为台湾人民呢，水准够了，就是说他还是，也是比方说你收容所要摆那里也许他还是会抗议，但是他也知道说他就是一个表态，那他也不会真的去把你挡住，应该还是不会的。所以，我还是主张公开透明，然后我也相信台湾人民的水准够，应该有办法应付的。现在依照你过去的这个医疗背景来看的话，到底现在台湾有没有这个社区感染的可能？因为 CDC 都认定，就是说我们显然有这个社区感染。我倒觉得重点不是，我倒觉得那个名称不重要了，就是。那何必拘泥于名称，还是食物比较重要的。我的态度啦，我的医学知识告诉我说，社区感染一定会发生的，那挡不住，因为很简单呢，因为他潜伏期随便讲7天就好，他被感染，然后坐飞机进台湾，根本到你完全没有病啊，这个人在台湾以后开始咳嗽什么的，所以会出现社区感染，我也觉得没什么了不起的，就是说。它出现的时候，可以很快的就找到，然后扑灭掉，这才是比较正确的做法。所以重点不是去拘泥说那个名词叫什么东西，我是不太在意那个名词的。那你怎么看美国现在已经列台湾为社区传播的国家？它是按照它的科学，我们常叫 criteria 嘛，就是说。indication 就是它符合哪些条件，它就做这个定义嘛，是这样。但是这样，但是我还是那一句话的，名称不重要的，食物的效果比较重要。所以你认同詹启贤说台湾是不是社区感染是面子问题？哎呦，我刚才这个你不要问我这种题目啊，我刚才不，医学很简单啊，你问我医学，我就跟你回答医学。可是医学扯到政治，我就不想回答了。不过现在他说24例他感染源未知，而且接触360人，其中空窗期包括前后29天都没有到隔离，这样怎么看？你觉得这样是不是有可能会造成社区感染？我猜现在疾管署应该在追踪那些人了。我也觉得这样的居家检疫，如果到说要好几千人、好几万人，很快它就会超过那个 capacity 所以，我也想策略一下，也许防疫的策略要思考一下。因为我老实讲，你居家检疫要维持几百个可以，几千个就很吃力了。要超过1万，我看你一定垮掉，会超过它的追踪的能力所以还是务实的来处理的。务实的意思。务实就是说，你不要幻想完全没有感染的，只是说控制在可接受的范围内，这个应该是比较健康的做法。所以老实讲
我以前30年前当住院医师的时候，我那时候听到艾滋病，好像大家都觉得很害怕。现在艾滋病，我看大家也习以为常啊。所以慢慢的是这样的，新兴疾病、新兴传染疾病一定会出现啊。出现的时候，它也会造成一定的伤亡啊。但是常常只要把它控制在社会可以控制的范围内啊。大概能做到这样啊！你不要幻想完全没有，这个不切实际。所以不要说艾滋病啊，我们社群，我们在社区里面会结合多的是的，会结合 TV 的，所以他说这种态度还是用这种态度会比较健康一点的。像你现在有赞成要延后开学吗？这一条哦，这我态度是这样的哦，我还是看教育部怎么做的。如果教育部说要开学，反正我们该做的准备就做嘛。但是我觉得这样的，你一直拖也不是办法。所以有时候，如果是我的话，我常常是开学就开学，只是说有问题什么再调整。但是我跟你讲，因为我们是外科个性，你知道比较习惯就是这种快速应变，但是政治上比较难。如果是我的话，就开学，那就监视，那有问题再做政策调整。但是这是外科嘛，对不对？我看一般的政治人物不是这种决策模式的。像现在刘真说也装商业课模了，你怎么看他说？因为现在大家很关切说这个未来生存。我要看病历才知道啊，这个我要看病历的。不过老实讲，现在，这个当市长久了，也没有时间去当医生了。那就是不是觉得武汉肺炎会救了韩国瑜罢韩的行动？这个我想在现阶段，大家还是疫情还是优先处理吧。所以我认为政治的方面会比较看淡的。但是我不晓得，听说那个连主数都已经多少了30几万。是啊，想要问一下你现在要怎么防范？就是说，如果那个24例的，他可能就是在北基这些，那北基是一个生活圈，你们现在有没有在做怎么样子的防范？那还是社区感染就要回入社区的防治吧，还是一样的，人多不特定密闭就戴口罩。其实我坐公车还是有戴的，坐公车坐捷运我还是有戴的。如果像出现社区的传染的话，会要加强一下防疫嘛？比如说到哪里一定要戴口罩，或者是说怎么样子的？那你随着感染的增加，就戴口罩百分比调高嘛。所以是看你自己的judgment，自己的判断。好了。另外，这方面要来关心有上新的好消息传出来，因为中国武汉肺炎继续制乱，咱台湾研发解药。中央研究院对力量面测，讲到即马已经小甲解药出来，这个解药就是国际认为是治疗武汉肺炎的药啊，随着西维、卫博、教育拢是家己小甲，顺度真悬，赶紧来关心。那2月6号，我们接获廖院长的指示，希望我们能够在实验室里面试着。看我们能不能那个自行合成瑞德西韦就 Remdesivir， 所以当天我们大概在实验室，我们实验室是15个成员的实验室啊，那我们就先挑选了6位，然后包括我在内7位，我们就组成一个团队，然后开始合成的工作，然后经过2周的努力之后，大概在昨天就2月20号就完成大概100毫克级的合成工作，那我们纯度测量的结果大概是大于97%，有97%。那这过程中，其实实验室的同仁还有学生们接获这个讯息之后，都非常的可以讲有点兴奋了，就有机会可以对台湾在面临这波的疫情上面有点贡献，所以他们非常的主动自发，所以年轻人真的是不错，也展现了台湾速度啊。所以我们在2周内就完成这样的合成。那比较困难的地方，大概就是因为我们起始物的取得比较不易。如果照文献上面的起始物的话，我们去订购有些药品到现在还没有到，所以当时我们就决定从更简单的起始物自行去合成。所以把原有的应该是11步的合成步骤，我们扩大到20步的合成步骤，包含起始物的制备，然后完成这个合成。那过程中，也很感谢化学所其他同仁在药品上面的分享，还有一些资讯上面的分享，
就本着刚才院长提到的资讯分享的精神。所以至于后面的话，因为我们现在是学术阶段的研究，我们证明大概有办法可以做合成这个工作。那未来如果国内需要进一步的量产或者其他部分，大家就必须要取得授权，还有相关的动作才能进行。谢谢。那有关于这个抗体的检测的部分的话，其实在大年初四，大家可能都有听到这件事情。大年初四，院长召集一个会议，在讨论这个新冠病毒应该中研院应该可以在什么地方做什么事情的时候，我们年假过完以后，其实陆陆续续开过几次会。然后在那个会议当中，我们大概也定出了几个研究的一个方向。那其中有个部分的话，其实就是关于这个抗体的制备。好，那想要做抗体的话，最重要的事情你一定要有抗原。好，所以我们在2月初的时候，就对于这个抗原的制备就开始琢磨。那大家知道，就是说新冠病毒的序列，有团队已经很快的在网络上就公布它的序列，所以我们已经可以知道说这个病毒的序列，它的基因序列是什么。所以在2月6号的时候，其实杨安虽老师坐在那边的，他就已经把这个我们选定杨安虽老师选定了这个核蛋白这个 N protein。他认为是一个很好的抗原，它可以做出好的抗体的一个好的抗原。他就已经把所有的这些怎么表现这些抗原的这个子体设计好了，就是用它的序列把它子体给设计好。社会消息要来关心，新北市新增日咧昨日暗一间汉医诊所，雄雄为一个细粗的查甫人来这边医生看，也毋过伊无挂喙罨，嘛无纳这个挂号费。诊所歹互伊挂号了后，伊就拿见笑转上去，骂护理师歹听话。诊所护理人员赶紧报警察。详细情形，连续记者张培珠来传来了解。培珠。好，直播各位观众，透过画面可以看到，男子在诊所内大呼小叫，员警都已经到场，态度还是相当嚣张。原来他到新庄这一家中医诊所看诊，却不配合戴口罩，对护理师呛瞎。好不容易被劝说戴上口罩后，但却又因为上次看诊有欠费，需要缴清欠费才能挂号，因此遭诊所婉拒挂号。没想到男子却大闹诊所，诊所只好报警处理。来看一段现场画面。可以看到男子不断出言挑衅，更呛瞎自己是同心协会的理事长。员警事后也将男子带到诊所外，软性沟通协调，男子的情绪才趋于稳定。最后诊所也同意让男子看诊，结束这闹剧一场。以上就是我们掌握的最新情形，现场时间交换棚内。多谢培珠，再来关心喙罨实名制度为新历20起有新的办法，即嘛已经扩大领囡仔喙罨的资格。一个人本来7天上济会当买2片，即嘛一个人7天会当买4片，会当讲是有新的买喙罨的资格办法。也毋过一定爱无到12岁才会当买，引起了一寡已经满12岁，也毋过即嘛佫读国校6年的囡仔，煞无法度买到1礼拜4片喙罨。健保署署长李伯忠伊讲，考虑要放令无到18岁的囡仔，拢会当买到囡仔用的喙罨。即嘛当咧甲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来进一步讨论。讲到喙罨，继续来看到台北联合夜市啊，有业者即马塞头一台免费会当领的喙罨机器，民众若是扫描身份证了后，就会当免费摕到2块喙罨。就算讲喙罨内底毋是医疗喙罨，也毋过共款有真侪人小济要来排队。详细情形，连线记者陈子勇来传来了解。子勇。口罩实名制上路，但有不少人想要买口罩，仍然一罩难求。不过，台北有新创团队合力开发了一款口罩贩卖机，只要扫描身份证，1周就能免费领取2个口罩。那么，透过照片上可以看到呢，大批的民众也排队纷纷抢着体验，但也有不少人担心有没有可能个资外泄。对此，业者也出面说明：我们愿意公开我们所有程式码，还有我们的后端所有的资料库。我们资料库是在亚马逊上，所以。资料性是蛮公正的，然后再就是，如果说要搜寻任何的资料，我们都愿意提供。那么这款口罩贩卖机目前还在试验阶段，推出的目的呢，就是希望将来可以分担药局的排队压力。另外，业者也特别说到，由于医疗等级的口罩目前仍然被政府管控中，所以口罩机里的并不是医疗等级的口罩。但即使如此，在这个口罩不容易买到的时刻，还是有民众抢排队，也要抢新鲜。那么以上是目前掌握到的最新情况，把先镜头交给棚内。
插播咱拄则收到上新的社会消息，新北市板桥下早9点钟发生着翁仔某烧台案件，好亲像成为翁仔某冤家变做夜岛烧台，引起着姓林的富人人当场不幸无命。若细过查甫是因为受伤，共款情绪无稳定，即马互人送去病院治疗。警察已经当咧进一步了解代志到底是安怎发生。小弟若收现场来，上新画面嘛继续搁再为大家插播。社会司继续要来关心新北市树林复兴路，这个月17暗时晚8点，一个姓林的查甫啉烧酒醉了后，来到药局要来买翠暗，结果翠暗已经卖了啊！药剂师真好心甲伊登记，结果无想到讲伊一个插卡了后，发觉健保卡显示无效2字，互这个查甫人去甲丢卡顿地，伫咧西药房大细声，讲卖店内人客歹听话，落尾人客阵啊气甲要告伊妨害名誉。穿蓝色的衫的查甫人伫药局内底行来行去，一直的柜台内底药水刷落，佮行去架边啊，用手机排队的查某人，哪比靠的手，哪甲人骂，佮嫌啊动手，原因就是这个查甫人买袂到翠暗。他突然间在7、8点晚上的时候，来跟我们说他没有拿到口罩，他就帮我们说话，结果那个先生就大抓狂，就是做事攻击他。查甫人伫药局内底大细声，其他的民众拢互惊一个眼气。啊，药师讲，唔是买互伊买，是伊的健保卡出问题。后来我们又读了一下，想说，他卡片也是被锁住了啊，所以可能医生无法领。然后我就问他说，他要不要去确认一下他卡片有出了什么状况？原来这个查甫人的健保卡的资料叫袂出来，互伊无法度顺利买到翠暗。姓林的查甫人气甲丢卡顿地，排队的姓王的查某人看袂做的，过去叫伊莫安尼，结果查甫人煞甲骂惨落，就算警察来啊。姓林的查甫人的情绪也是共款真激动，一直讲话甲人侮辱，互姓王的查某人决定要甲告。报案后，我们严警到场，那王女坚持要对林冉提出妨碍名誉的告诉。啊，健保卡要哪会出问题？健保署提醒，假使民众的健保卡捌申请放弃，也是补发，就会复旧的卡片无法度搁用。毋过像即马防疫的这种时机，那正是找无健保卡，卖当提供身份证来确认身份。民众买翠暗的时阵，也是爱甲别人体谅一下，大家做回来度过这段时间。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就要来关心北部60多岁退休的富人人，新历19确定变做台湾第24个中国武汉肺炎的患者，因为伊无出国过，佫爱追查讲到底是为倒位去画着。医生界咱嘛看到真烦恼，讲社区烧化风险会变较悬。有医生认为讲第24个是一个标准，因为患者过去过病院，也佫有直接过的人，拢都要继续追踪。另外，规台湾的病院嘛有新的考验，针对着医生认为讲潜伏期是咧讲人会画着，到有镜头这段时间，这个第24个即马潜伏期，佫无讲真清楚，医生就烦恼讲有空棚。国内第24个北部60多岁退休的查某人确诊是武汉肺炎，病情是真严重。伊伫咧最近2年拢无出国过。目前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搁再来咧追踪感染的源头，这嘛互医界烦恼，社区传染的风险会来增加。有急诊的医生伫咧面册铺文，讲伊认为第24个是指标性的一例，所有患者去过诊所、病院，所有的医护人员爱来追踪，等于是全台湾的病院进入后一个阶段，嘛提醒一般小病痛的民众千万唔通去挂急诊。目前指挥中心嘛锁定第24个患者住院以后接触过的人，登记做疫调重点追踪的对象。像1月30号之前，其实到现在已经24天了嘛。所以在潜伏期已经过了，还是放在1月30号之后的一些接触者。对着这件代志，其他医生有无同的看法？指出台湾确诊的头一个查某台商是1月20号入境的，但是对比这个第24个患者是伫咧1月22号发作，认为这无的确代表患者是搁较早以前就已经受到感染。伊嘛强调，潜伏期是讲防传染着一直到发作的这段期间。啊，若第24个目前潜伏期无清楚，外界烦恼若是无追踪潜伏期患者接触过的人，就惊会有漏交。阁有医生认为，袂当阁以旅游数来做检疫的标准，爱改用疾病来追查。如果真的已经进到社区了，那我们以前用的防御的一些侦测的方式，可能就是变成不止旅游史的病人都要怀疑。如果一个病人是出现一个比较明显的病毒性肺炎，但是流感验不出来之后，可能都要采检。啊，伫咧接触者采检者的疫调工作也未完成的时阵，美国疾病管理甲预防中
中心已经将台湾、甲日本、新加坡、南韩这些国家登记做明显社区传播的国家。积极跟美方这边来说明中，第19案例我们已经可以完全厘清，它已经是一个应该不是一个不明感染源的情况。目前国内当加速疫调的工作，要来防止疫情来传开。记者综合报道。台湾出现中国武汉肺炎死亡的头一个日，死者在生进前去过彰化一间诊所，予医生看，佮看2届。医生看甲讲，这个患者有各样无正常的情形，叫伊就要去大病院。即马这个医生煞互人讲，伊无伫咧头一个时间通报。因查某囝嘛替老爸感觉真唔甘，伫人面册写文章，替老爸感觉真委屈。该在上尾卫生局发公文，替诊所医生来赔回。传闻啊，互阮实在是嘛真困扰。医生讲甲足委屈的，因为无随通报疫情，互民众骂个臭头，互伊的心内压力足大的。患者话无你打电话来，啥来恁有着病奈无甲阮讲，哇，实在是无辜的啦。原来武汉肺炎头一个死亡的白牌车的驾驶，2月7日捌因为家嫂有去过诊所，因为伊无出国过，嘛无甲病人接触过，尾下医生就诊断是流感引起的肺炎。等到司机第2届来看诊，医生才发现着无对同，遂甲转去大金病院。尾手司机确诊为着武汉肺炎死去，结果着互人误会。南美医生佮出现谣言，互去伊的诊所看病人直接减一半，大概减少五成以上的。人伫国外查某囝听着爸爸讲着这件代志，透过人面册发文甲加油，叫爸爸收收咧休困，莫去看诊啊！想袂到爸爸安尼回应。咱是很坦然的，你无开门，变做传染会更复杂。查某囝感觉真唔甘，是安怎一个这么认真，对所有的病人拢真关心的医生会互讲甲安尼？一个毋若无做毋对代志，佮做上好的判断的人，互无纠正过，用仔话讲甲这么歹听，遐个话就亲像刀仔共款飞过来，伤害真正真大。文章的上尾佮讲，无人做毋对代志，毋过因煞拢受伤啊。文章一个抛出来，真侪网友拢甲赞声。家己的查某咱看了文章，其实也会掉眼泪，嘛感觉啊，嘛是真安慰啦。医生讲，伊对死亡的司机嘛感觉真唔甘，落尾卫生局发函，毋若肯定医生对疫情的重视，嘛确认诊所的员工拢无人服卫着。希望医生继续看诊，证明伊的清白。真侪工业嘛送花去甲安慰，嘛有网友上网络互伊5粒星留言乌烟，爸囝情深毋若成功防疫，嘛拍破遐乌白团的谣言。记者综合报道。上新的画面要来关心屏东枋寮2只奥多摆烧弄，这2只奥多摆经过10字路口的时，拢无放卡慢的，结果烧弄了后，骑奥多摆人伫咧涂骹边骨落人，看到人真正替因足紧张。详细情形，连扫记者吴梅山来带咱了解。梅山。好，主播各位观众，透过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机车来到路口呢是都没有减速，那么2台车是直接撞成一团，而猛烈的撞击力道也让2位骑士是当场被抛飞。其中穿着红色外套的骑士呢，是一度在地上翻滚了2圈，痛到爬不起来。那么另外一名穿黑色外套的骑士也同样在地上翻了好几圈，瘫坐在地。那么整场惊险车祸就发生在屏东枋寮，由于2位骑士在车祸的第一时间内都无法动弹，那么还好是有路过民众来关心，帮忙指挥交通，打电话报警，也幸好2人送医治疗之后呢都没有生命危险。目前警方正在厘清肇事责任归属。以上是我们掌握最新情形，将沈交还棚内。多谢梅山。另外，高雄小港嘛发生一件奥多摆车祸意外，一只奥多摆向冲去到对面的车路了后，现场拢是大台车。这个奥多摆亲像拍子啊同款，弄到对向的车。这个骑奥多摆的人伊嘛倒车受伤。详细情形继续交记者柯奕成。好，观众画上可以看到呢，连结车在路口等待对向车辆通过，准备要左转，但没想到呢，这时候突然有一部机车是直接从对向的慢车道冲出来，下一秒呢，它就直接逆向钻进了大车间的缝隙，而这一钻呢，正好就直接撞上隔壁车道的连结车，而机车呢，就好像打弹珠一样，连续碰撞好几次。那么这车祸事件就发生在2月的高雄小港，骑士呢，最后因为受伤倒地，机车也因为呢连续的撞击，零件碎片散落，但只是再看一次画面，当时骑士呢突然呢是从这个车道冲出，并且是钻进了对向的车缝间，还撞上了疾驶而过的大货车。还有骑士命大呢只有受伤，但只是车子为何会突然如此的爆冲，详细原因仍待警方进一步调查。但只是这惊险的画面也让人看了可说是捏把冷汗。那么上市微掌握这些情况，先把时间交给黄主播。
多谢疫情，同款是咧高雄小港，另外一件车祸就无遮尔好运。咱台视新闻独家镜头，沿海三路发生这件车祸，一个姓吴的妇人人，伊倒伫咧人行道，奥多摆嘛倒车，因为现场无监视器的画面，找无原因，厝内人就怀疑讲死者敢会是互人弄死，结果对方就拿做伊走。咱台视新闻的记者独家找到去当时后壁行车记录器的画面，原来这个妇人人强强骨气，才会发生意外。我的妈妈在前面的路口发生了死亡车祸，肇事原因还是不明。死者的家属徛伫路口一直咧呼叫，原来伊妈妈进前因为车祸来过身，但肇事原因不明，嘛互做囝儿逝世无法度接受，即妈妈只好抱着一点仔希望好心的人会当来到三公。希望每一天有路过经过的朋友能够提供影片。死亡车祸的发生地点，由于该路段并没有装设监视器，也因此让案情一度是陷入了焦灼。但随着现在路过车辆的行车记录器拍下，也让整起的事故过程曝了光。穿着胶仔色衫的查某人徛着乌托摆徛伫咧机车道，但是后一秒车链啊，敢若是缀着物件，雄雄就连人挂车摔出去。这么惊人的画面，搁再来看一摆，这个查某人来到路口，乌托摆雄雄失去控制出去，规个人当当摔伫咧人行道，头搁弄着路边的树啊，这嘛是伊最后的身影。伤者头部啊，可能有撞击到，可能是造成他死亡的一个原因。这站死亡的车祸发生伫咧11号日头早，高雄小港沿海三路姓吴的这个查某人被发现倒伫咧人行道，乌托摆嘛歹伫边啊。家属本来怀疑死者是互人来追弄，肇事者来走去，但随着行车记录器曝光，嘛真相大白。驾驶人的车辆初步排除没有其他车辆擦撞。到底死者的乌托摆失去控制出去的原因是安怎？警方阁会进一步来调查。但随着行车记录器曝光，确定死者无互人弄，即马干那希望家属会当节哀，互死者会当安心去。记者综合报道。另外，这件车祸意外，这是家人一个80多岁妇人人贪一时的方便，趁大只车伫咧等红灯的时，直接穿过车路，结果行到一半，雄雄变红灯，大只公车起步甲妇人人弄落，结果佫拖过了公车远。该在迄当时的车速无讲真紧，这个妇人人无性命危险，也毋过变仔骨断去，带医当咧观察。画面顶的这个欧巴桑兔有咧那的四脚拐啊，准备要过车路，毋过后一秒青红灯变青灯，拖拉裤驶出去，结果驾驶无看到这个欧巴桑直接甲弄落。没有过斑马线，那对然后那个拖车司机也不知道是什么状况，没看到那个前面他有过去。迄人阵拖拉裤的驾驶发现到无对档，赶紧落车去看，车祸声音嘛，互附近的人拢惊到。我是听到那个声音的，但是我那出来的时候已经是卡到那个车底下的。初10下晡，欧巴桑可能嫌麻烦，趁拖拉裤咧等红灯的时阵，直接过车路，结果行到一半，青红灯变青灯，因为视线早着，驾驶无看到欧巴桑油门吹落，就直接甲伊弄倒去。欧巴桑互车拖一段路，造成伊身体几微切伤，变仔骨嘛断去。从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得出来，大车驾驶的座位是比较高的，也就是说它的死角会比一般我们的自小客车、自小货车都还多。所以说，我们也是要呼吁我们的一般的行人啦，尽量不要在大车的4个角落这样出没。好佳在这个欧巴桑无性命的危险，因为嫌麻烦，唔惊过车路线，佮惊伫咧拖拉裤头前。欧巴桑的行为嘛，互附近的民众拢感觉有够危险的。记者综合报道。另外，要来关心桃园中立分局抓到一个恐吓人、拍人的讨钱集团，藏伫咧北英路一间葬仪社内底，内底人菜冷肠，也搁伫咧内底藏黄金甕仔，互被害者看到到底心肝头会惊惊，煞来安尼来讨钱。警察抓到副当主在内，拢总13个人，依照恐吓、提钱，也搁妨害自由罪，依法上班。家顶一罐一罐的黄金甕仔用黄布包起来，边仔还有写王生者的名。这毋是灵骨塔，是伫桃园北英路的一间葬仪社，专门对被害人暴力讨销。暴力讨销集团的葬仪社伫开伫4名礼仪产业真集中的所在。20号半暝啊，互中立的警方找到，内底有色冷肠，藏真正有咧用的黄金甕仔，刷落才甲被害人押去现场，用黄金甕仔甲被害人围起来，逼伊还钱。该集团平时经营葬仪社，气焰嚣张，以真人骨灰坛布阵，对被害人施加心理压力，恐吓取财。全案以刑法伤害、恐吓取财、妨碍自由、组织犯罪等罪嫌移送地检署侦办。
警方抓到包括37岁姓苏的副东主，有另外13个嫌犯。调查了后，按刑法伤害、恐吓、处财、甲组织犯罪者的罪，移送法办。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一个11个月大查甫幼婴去年4月，和一个细料的妇人人带，讲要压互囡仔困，结果缀伫囡仔身躯头尾19分钟，上尾这个幼婴煞不幸猝死。1点钟后，带囡仔中心工作人员才发觉，士林地检署调查煞了后，依照业务过失致死的罪嫌起诉细料这个妇人人。也毋过这个结果，厝内人也是无法度接受，认为讲妇人人是挑工的。每一秒每一件事情，我都看到我儿子很努力的挣扎要回来。就算已经过了10个月啊，你爸爸想起失去宝贝后生的迄时阵，同款是真艰苦。就在这19分钟，他觉得他没有事情，那这11个小时是怎么回事？这都是个很多的问题在这边，这不是一个专业保姆该有的行为。监视器内底真清楚会当看到查甫婴仔互年母缀伫咧下骹，真痛苦一直咧量，若是老爸感觉真心疼，怀胎10个月才将囡仔生落来，妈妈更加是无法度忍受。之前托婴中心很多间都有用非常不安全的方式照顾小孩，但是起诉的只有保姆本人，共同照顾保姆、主任跟身为小儿科医师的负责人，不用负责吗？这件代志发生伫咧去年4月初1，台北市内湖一间托婴中心，一名姓廖的年母因为要骗囡仔困中昼，竟然将这个红婴仔缀伫咧身躯下骹19分钟，造成这个查甫婴活活来猝死。而且托婴中心伫咧代志发生了后的1点钟才发现，即马姓廖的年母互士林地检署按照业务过失致死罪来起诉。从保姆的种种行为来看，他压着一个小孩面朝下，其实有可能会预知这个窒息的事件是会发生，但是他还是持续做，让孩子面部朝下。那身为一个专业的保姆，不可能不知道这样可能会让一个孩子窒息。那这个其实就是有不确定的杀人故意。来到发生代志的托婴中心，出租的布条还挂伫咧铁门顶悬。因为代志发生以后，台北市社会局对业者来开罚30万块，而且停止营业1年。如今起诉已经有结果啊，年母确定互人起诉，但这10个月对家属来讲实在是真歹过。记者综合报道。同款嘛是日子真歹过，可能俄罗斯国票女王的艺人刘真，新的2月初传讲因为心脏主动脉瓣膜伤过的问题手术，结果无顺利，都要到叶克膜来急救。传讲已经转入去动镜头加护病房。因翁新娘经纪公司头家吴宗宪讲，新娘即马当咧病院，刘真的经纪人嘛发声明，叫大家做伙替刘真加油赞声。刘真的状况，现主时嘛，互一寡迷众感觉足烦恼。这个就是那个我最新出的舞蹈教学 DVD。OK， 好，舞蹈教学 DVD 这个部分都还很合理哦，对不对？因为舞蹈本来就需要教学，可是重点是你又不厉害。国标女王刘真伫咧节目顶悬甲主持人搭嘴鼓，观众看了是笑嗨嗨。过年前，伊阁来录舞蹈的节目，展出真精彩的舞艺。无想到让1个月，却传出因为心脏的问题，住院开刀，但无顺利来装叶克膜急救，阁传出已经转入去动静加护病房。吴宗宪讲话，但因家己来讲，这颠倒互外界是搁较烦恼。经纪人一开始表示联络袂到刘真，但一直到半暝啊，才雄雄来发出声明，表示讲真歹势，互大家烦恼啊，请大家体谅刘真厝内人的心情，甲伊个人的温书，嘛希望大家会当替伊来加油。等于是证实伊住院的消息。根据了解，刘真手术了后，住入去台北荣总的加护病房。刘真本身就有先天的心脏主动脉瓣膜较下小的问题，这种毛病一般有2种手术的方式，一种是来换人工的瓣膜，无就是爱来修补瓣膜。但因为头一种的手术，都爱一世人来食药控制，都有传讲刘真因为想要搁再生一个囡仔，所以才会选择修补瓣膜的手术。无想到，却传出伫咧手术的过程当中，心跳来停起，搁来装叶克膜急救。刘真随着音乐跳舞，展示国标舞的专业，互人印象真深。但是如今却传出手术以后，装叶克膜来急救，外界嘛，干来会当替伊来祈祷，希望国标女王会当早一日好起来，搁再来展示曼妙的舞蹈。记者综合报道。
插播上新的消息来关心，美国 CDC 昨甲咱台湾列做是中国武汉肺炎出现社区烧化国家的名单。外交部部长陈时中头一个时间已经甲美国来说明，咱外交部部长吴钊燮下早来到立法院备询的时，有上新的回应。上新的结果，关键连线记者李英平。好的，主播观众带您关心立法院的最新情形哦。今天呢是立法院总质询第一天，而上午呢，外交部长吴钊燮他来到立法院呢，是被问到由于美国疾病管制与预防中心是把台湾列入社区传播的范围哦，所以呢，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吴钊燮他的回应。这个显然是一个错误我们昨天看到这个讯息之后，马上就跟那个美方提醒他们注意这件事情，也要求他们更正。美方有回应吗？他们还在处理当中。那今天钻石公主号包机回，他有确认人数了吗？因为好像说有中华民国的护照就可以回来，那总计的人数有统一了。我们驻日代表处仍然继续在处理当中。原则上就是说已经没有问题了，就是说检测出来之后阴性的所有的这个国人都能够搭包机回来。希望是今天下午就会有最完整的讯息。那我们现在在船上还有一些国人还在等检测的结果。那我们知道说大部分的国人都没有问题。那但是还有3位船员是台籍的。那他们3位船员是不是能够下船？这个需要依照船公司的规定。那这个检测结果太慢，是不是有传出有可能会 delay， 或者是有可能今天晚上飞不回来？我们是希望说今天都能够一起回来。那目前有别的国家的驻外代表的妻子买不到口罩，他觉得他自己备受歧视，因为他只有驻外人士的。这件事情我们昨天晚上已经跟他澄清了，那他也非常的了解。那因为驻台的代表处的这些官员他们没有居留证他们只有官员证，他持官员证是没有办法买到口罩。那也因此我们跟指挥中心协调的结果，就是说我们依照国人的这个数量每周2片提供给这些没有办法去购买口罩的这些官员。那这个事情就是依照我们的这个规定来处理。好的，吴钊燮呢，他是表示他们已经跟美方在尽力沟通了，不过还没有得到回应哦。而呢，他也提到了今天钻石公主号呢的包机就会从日本回来哦。不过呢，其实上面还有台籍人士还没有得到这个检疫的结果，而他是表示呢，希望能是尽量把所有的台湾人都带回台湾。以上现场最新情形，主播。多谢影评，继续来关心全国高中以下学校，也有一寡大学拢按算新历2月25特别开学。为了要来防中国武汉肺炎疫情，伫咧校校团开，嘛要来维护学生囡仔，也有教职人员伫咧校校的健康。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召开专家咨询会议了后，教育部即嘛定各级的校校停课的标准，亲像是SARS同款。像讲高中以下校校一班若是有一个老师或者是学生囡仔确定画着，这班就要停课。若是一间校校超过2个老师、学生囡仔确定画着，安尼这间校校就要停课。停课的时间是14天。另外，大学部分停课的标准是一个老师或者是学生囡仔确定病例了后，老师、学生囡仔的课拢要暂停。若超过2个，校校就要停课。教室内底倒一般甲空，要甲饼甲清气淡淡，特别开学学校唔敢凊彩，就惊武汉肺炎的疫情会拖入去学校内底。教育部嘛公布上新的停课标准。因为这是一波一波嘛，所以在一波之内，有2个这样的情况，那就达到我们这样的标准。那一波大概我们现在就是说潜伏期大概是14天。根据教育部公告，所有高中高职以下学校，一个班有1个老师还是学生确诊，就要全班停课14天，因为武汉肺炎的稳状期是14天，所以若是这间学校伫14天内有2个以上的人确诊，就要全校停课。另外一个定市区，若是有1/3的学校停课，规个定市区的学校就全部拢要停课。若大专以下的部分，有1个老师或者是学生确诊，学生上的所有课或者是老师教的所有课拢要停课14天。14天内一个学校或者是校区有2个人以上确诊，就要全校停课。不过，这个规定嘛，根据疫情指挥中心做过疫情调查了后，才过来做调整。5月16、17有教育会考的这样的一个升学的一个重大压力，停课14天。这2个礼拜当中，这个功课的进度或是功课的复习的一个内容，要怎么去把它补回来？
真的是很不容易。校长讲会配合中央的指示，卖全力来防疫。不过各中的会考就伫5月，若是停课14天，要安怎甲无上着的课补起来，嘛是一个问题。希望中央卖当有配套的方案，或者是针对考试的内容，再去做调整。武汉肺炎拄着学校开学，各单位拢唔敢放放放。记者综合报道。另外，继续来关心日本甲韩国，因为中国武汉肺炎疫情也未收煞，咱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嘛宣布讲要提悬韩国旅游警戒到1级爱注意。日本即马暂时嘛是维持伫1级，也毋过即马人数可能愈来愈侪。卫科部部长陈时中就讲，真有可能会搁再升级。民众因为安尼，即马较无爱出国去旅游，咱台湾的旅游市场加减嘛因为疫情影响到，业者都要想尽办法来解决这个问题。即马就旅行社该社团国民旅游方案，行程大部分拢是咧户外，较卖伫咧室内。另外，食饭的部分嘛，甲倒菜改做是套餐，两个人就会当出团，避免大家做伙去画着。韩国出现头一个武汉肺炎死亡的病例，台湾疫情指挥中心嘛宣布将韩国旅游警示提高到1级注意。南韩这2天病例数快速的增加，应该有一个提醒民众到韩国旅游时候。应该予以注意。提醒民众要遵守当地预防的措施。若日本是会考虑搁再来升级，来到2级的注意。日本的疫情这样一波一波看下来确实令人担心那我想，我昨天是说考虑中那我想现在讲说升级是很有可能的。日本、韩国疫情升温，民众出国的意愿大大来减少，国内旅游的市场同款受到疫情的影响，228连假就得要来啊，都有旅行社改变做法来杀出较细团的国内旅游。住房的部分来讲，我们也都会搭配，就是现在防疫政策比较良善的一个饭店，这1周其实我们的订单成长已经有15%。除了较合格、消毒防疫做了较好的饭店来合作，行程嘛拢安排伫咧室外较通风的景点，将倒菜改做是套餐，而且2个人就会当成团啊，降低族群感染的风险。关东的饭店嘛祭出优待，韩碧楼直接来升顶，花莲理想大地假日无加钱，免4000块。另外，垦丁同款会当免费升级豪华海景的套房，若是想要去离岛、平王5000级的饭店，嘛只要3599块。但是民众也是爱个考虑。可是也是要看，就是下榻饭店或是周边消毒有没有做好吧？比较没有。怎么说？因为就担心啊，会心痛。可是因为我们还有小孩，业者来杀优待，刺激买气，但未付政府的纾困，就爱先来自救，都希望会当挽回消费者的信心。记者综合报道。我们看这个。没有，我想要问你咱母啊外口是不是有到底？到底在干嘛？谁的阿嬷？等一下，你可以带我去车站吗？花卉最常在这个婚纱店发文，我猜这应该是他上班的地点。不爱定来唱几所在，为这几顶藏宝图。每周6晚间10点，花甲男孩转大人。感谢大成保险经纪人冠名赞助播出。你要在这里举行什么样的仪式？如果阿斯女要为江大成召唤龙，那在他现身前，我就要除掉他。龙可是神兽啊！从这里出现的龙不是神兽，是黑暗的家伙。这个是属于旧款的金刚菇，说不定我们可以找出解除金刚菇的方法。今晚11点，敬请锁定台视频道《花游记》。台语文千万字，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摆一日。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里咱生活中共款常常讲会到，这里就是了，这个了就动作结束的意思，加好玩意思共款，或者是讲一个动作的时间。像咱讲饭食了，嘛会当讲是饭食好，饭食完。另外，还有明白的意思，了解的意思。像另外，还有这个无彩工，咱讲着了解了工。若是赔钱或者是损失的意思，像讲抬头的生意有人做，若了钱的生意无人做。
买当放伫咧动词的后壁，代表一个动作，像讲食了无清气，还有讲了真清楚。带大家做伙来了解这两个词。头一个就爱读做了了，意思是代表讲全安怎，像讲袂使了了，意见了了，就是全袂使，全意见。若是读做了了，一般就同放一个动词的头前，像讲去了了，害了了。第二个词就是无了时，这个意思是讲无采时间，或者是一直安尼落去。咱用一句话来举例，甲这两个词夹做伙。比如讲，古早人家己太精神啊，拢会讲一句做家做啊无了时，赶紧出世有钱人做囝儿。袂使讲是古早人袂使了了，这是因为有自卑心，希望精神啊会当早一日脱离苦海。今仔日小解这一日了，提供予大家参考。继续要来关心，这是伫宜兰头城一栋徛家，厝主是一个姓李的乌里桑。伊20多年前在世进前，开始伫咧这个厝的壁画图，真侪人拢互这个图吸引去，认为讲伊到底是咧画啥物。另外厝边嘛拢家学落会着。即马这个姓李的乌里桑已经过身，有一寡在地民众认为讲，这间厝应该爱家保留落来，变做是装置艺术。壁顶悬画甲满，百合的色水甲这个线条，画甲是真趣味。若厝内真特别，就连看起来真普通的厝的外口，嘛有家己做的土红仔来咧装饰，规栋厝都亲像是大型的装置艺术，充满外国的风情。反正无个人无共款就对啦。安尼个十零间厝啦，安尼看是袂。你会感觉讲迄真有艺术无？真特别。有啦，有个人无共款。原来这个创作拢是宜兰头城的一个李阿伯，因为太太过身了后，一个人生活真无聊，所以就开始画笔，用色水将厝内的壁拢总画甲真热烈，嘛，互生活变甲较趣味。台湾就讲多啊。经过民众拢学了伊，亲像是有东方毕卡索称号的红通在世。虽然李阿伯已经过身啊，但是这间彩画厝同款是真醒目，阁有热心的民众将这个画面铺起咧网络，认为亲像安尼艺术创作就应该爱保存落来。他一生那么喜欢那么画画啊。哦，就是如果消失，蛮可惜的啦。真的很可惜啊。20几年的作品留予大家满满的记忆。附近的民众嘛，希望这充满神秘风格的作品会当继续传落去。记者综合报道。我们看这个。没有，我喜欢朋友。南部啊，外口是不是有道理？到底在干嘛？谁的阿嬷？等一下，你可以带我去车站吗？花卉最常在这个婚纱店发文，我猜这应该是他上班的地点。我一定来唱几所在，为这几顶藏宝图。每周六晚间10点，花甲男孩转大人。感谢大成保险经纪人冠名赞助播出。你要在这里举行什么样的仪式？如果阿斯女要为江大成召唤龙，那在他现身前，我就要除掉他。龙可是神兽啊！从这里出现的龙不是神兽，是黑暗的家伙。这个是属于旧款的金刚菇，说不定我们可以找出解除金刚菇的方法。今晚11点，敬请锁定台视频道《花游记》。天气可能也关开了。我咧想哦，今日现金无套到，你去哦，甲咱迄收金条拿出来，炸2条金条去。你是很干了。死就是惊啥？每礼拜1到拜5暗时8点，台视4月望雨。PK 玩法再进化，交个连宝贝也能玩。先来剪刀石头布，来100次。剪刀石头布，恭喜获胜！我最不会就是猜拳。那我们玩一种传统的好不好？瓦杯。而且，来谢谢丰泽，来还 OK 耶，你试试看。伟伟，3、2、1，好，警徽有没有？我们节目越来越奇怪了吧？快下载17 App， 每周日晚上8点锁定台视一起唱。在地自助工行人，你讲家私占地的工课就煞细，台中这间老店会西药房卖翠暗头家娘穿一束红衫红拍拍西装打扮，伊讲装裤水水水当当，家己嘛欢喜。有一个人 po FB po 说
我盛装打扮，盛装打扮哎呦，没有啊，我每天都穿这样啊。哎哟，人逐工拢足水的啦！民众来买翠暗，看到台中南屯这间药局的头家娘，忍袂住来你甲学了。阁有人特别铺网讲，头家娘盛装打扮，穿一束红色的礼服，走出来请我替伊来拖拉链。因为每工拢有遮侪人来你领翠暗，当然就爱穿好水水出来接人客。来看伊即工的穿插，做红色的洋装，配着乌色的丝袜啊，阁挂一条金丝破链，不管是徛伫咧柜台。很好看啊，不错哈。也是伫咧后面包装翠暗，拢爱水水啊。我卖过衣服，所以我很会穿衣服。然后我当过老师，我教餐饮科的啊，因为我之前被学生笑我说：“老师你好怂哦。”从此以后我就很注意我的打扮。37年厝的林丽淑讲，家己捌互人笑，穿甲足爽的，所以才会开始故意打扮。铺网的人可能无住伫咧附近，才唔知影伊其实逐工拢安尼。正常就这样穿，只是最近生意特别好而已啊，大家会以为他穿得特别漂亮。翠暗神明坐以后，健保地药的药局拢摆真侪人。头家娘穿好水水来咧卖翠暗，除了伊家己欢喜以外，嘛互即个郁闷的气氛变较好，因为人客拢感觉头家娘实在是真古锥。记者综合报道。我们看这个。没有，我想要问你，咱母啊外口是不是有到底？到底在干嘛？谁的阿嬷？等一下，你可以带我去车站吗？花卉最常在这个婚纱店发文，我猜这应该是他上班的地点。我一定来唱几个所在，为这一顶藏宝图。每周六晚间10点，花甲男孩转大人。感谢大成保险经纪人冠名赞助播出。你要在这里举行什么样的仪式？如果阿斯女要为江大成召唤龙，那在他现身前，我就要除掉他。龙可是神兽啊！从这里出现的龙不是神兽，是黑暗的家伙。这个是属于旧款的金刚菇，说不定我们可以找出解除金刚菇的方法。今晚11点，敬请锁定台视频道《花游记》。天气红了呀，关开了。我咧想哦，今日现金无套到，你去哦，甲咱迄收金条摸出来，炸2条啊金条去。你是很干了。气到死是惊啥？每礼拜1到拜5暗时8点，台视4月望雨。PK 玩法再进化，交个连宝贝也能玩。先来剪刀石头布，来白菜。剪刀石头布，恭喜获胜！我最不会就是猜拳。那我们玩一种传统的好不好？瓦杯。而且，来谢谢丰泽，来还 OK 耶，你试试看。伟伟，3、2、1，好，警徽有没有？我们节目越来越奇怪了吧？快下载17 App， 每周日晚上8点锁定台视一起唱。全球影坛年度盛事，精彩绝伦，华丽演出。众星云集，星光璀璨。The Oscar goes to 台视综合台2月29日晚间8点，第92届奥斯卡颁奖典礼，中文字幕精彩重现。要是你不道歉，你觉得贝克撑得过这一次？真是一个货真价实的小人。如果有一天你发现你自己不想要当一只鲨鱼的时候，你可以第一个让我知道吗？你站在这里干嘛？开了，躲开手，你裙子破了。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跟鲨鱼接吻。感谢大成保金冠名播出。
找错地方才对吧？啊，你就是今天要来的新人啊！我是阿巴。这就是要研发的新药。阿兹海默症有一大堆资料分析，但却没有办法找到解答。阿巴，我时常觉得，制药也许要的是一个结果，但制药的人有时却能在过程中找到更珍贵的东西。你找到了吗？可是喜欢的话就应该告白啊。所以你遇到喜欢的男生都会主动表白。如果对方很迟钝的话。迟钝。好浪漫哦，他们两个人，秋天我也想环岛。我睡觉的时候没办法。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女力报道。老人做代志，旁是一个红花，咱双手摸是一条生命。只要你做3步1天，这句话一定爱记。有人看这个。没有，我想要问你哦，咱母啊外口是不是有斗阵？到底在干嘛？谁的阿嬷？等一下，你可以带我去车站吗？花卉最常在这个婚纱店发文，我猜这应该是他上班的地点。我一定来创一个所在，为这一顶藏宝图。每周6晚间10点，花甲男孩转大人。感谢大成保险经纪人冠名赞助播出。你要在这里举行什么样的仪式？如果阿斯女要为江大成召唤龙，那在他现身前，我就要除掉他。龙可是神兽啊！从这里出现的龙不是神兽，是黑暗的家伙。这个是属于旧款的金刚菇，说不定我们可以找出解除金刚菇的方法。今晚11点，敬请锁定台视频道《花游记》。天气红了呀，关开了。我咧想哦，今日现金无套动，你去哦，甲咱迄收金条摸出来，炸2条金条去。哎，你是很干了。气就死是惊啥？每礼拜1到拜5暗时8点，台视4月望雨。PK 玩法再进化，交哥连宝贝也能玩。先来剪刀石头布和黑白菜。剪刀石头布，恭喜获胜！黑白菜，哎呀！我最不会就是猜拳。那我们玩一种传统的好不好？滑杯。而且，来谢谢丰泽，来还 OK 耶，你试试看。伟伟，3、2、1，好，警徽有没有？我们节目越来越奇怪了吧？快下载ECM，每周日晚上8点锁定台视一起唱。全球影坛年度盛事，精彩绝伦，华丽演出。众星云集，星光璀璨。The Oscar goes to。台视综合台2月29日晚间8点，第92届奥斯卡颁奖典礼，中文字幕精彩重现。要是你不道歉，你觉得薛克撑得过这一次？你真是一个货真价实的小人。如果有一天你发现你自己不想要当一只鲨鱼的时候，你可以第一个让我知道吗？你站在这里干嘛？开了，躲开手，你裙子破了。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跟鲨鱼接吻。感谢大成保金冠名播出。
好酒伫网底，看戏看人底。新闻上要查大家欣赏，这是嘉义大拿棉花生态园区有一丛红的西洋风铃木开伫咧河边，粉红色的花瓣，互人看甲心凉鼻透开，讲实在是真迷人。最近嘛变做一个真实行的拍卡风景所在，一寡民众专工来到这，要来翕相记录这个美丽画面。新闻上尾，查大家做伙来看卖。感谢你的收看，我是郭义忠，祝大家平安健康。小大家继续收看咱台视中道新闻。